施肥啊？对呀，撒泥了。你看人家施肥，吃起来冰冰凉凉 ，QQ 弹弹，太好吃了！再给我拿两包。你看你那样，吓我一跳，自己拿吧。拿什么好呢？那我就拿个椰子味和草莓味吧。走了，老板，去小口罩上。啊，走吧，走吧。哎呀，这玩意最近卖的挺好嘛，我也尝一个。好的，没问题，自己拿吧。真香。吃掉。真是的。都被你吃光了。再吃。哼，不玩了，手下败将。老板，拿包香菇肥牛，自己拿吧。老板，给我拿包。哎，后面藏着啥？没藏啥呀？拿过来。真没有。三二，给，就这个香菇肥牛，小样吧。悠悠，你还买不买了？不买了，走了哈。
先吃。小日子，别跑！你们不要这样的，我请你们吃零食。好啊好啊。走。妞妞抓到了，干得漂亮！带走。看他们，我哪有小螃蟹？自己打吧。哎，妞妞，这咋的了？手打的。嗯，真好吃。来，你们俩一人一个，辛苦了，走啊。就一个呀？这也太抠了吧。来，妞妞张嘴啊。哎呀，我渴了，能不能请我喝汽水啊？小意思，但是本公主不想走路，你得背我去。谁背你？我要让你背我呢。你确定？那我就自己去了。哎，别走啊，我的小公主，能背你是我的荣幸。背不动，别硬撑着。放心，行，刚刚的。啊！哎呀，累死了，太重了。小老弟，我喇叭劈累。自己跑遍，自己打吧，小狗。好嘞。啊！你要不要喝一口？我不喝，你喝吧。哎，老板，我拿瓶学生。好嘞，等着。给，拿去。你看你那样，哎，你踩我脚了！你不会看着路啊？这么着急上哪去？我要去小卖部买零食吃。不好意思了，带我一块去呗。可是我脚受伤了，走不动路了。这样吧，我背你。这不太好吧？没事，上来吧。哎呀，小伙伴，你要减肥了。什么情况？妞妞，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是啊，有钱没？还有一毛。老板，我能帮你买呀。好的，等着。给妞妞。啊，你也太不讲理了吧！讲理。什么脸？天真，臭妞妞！哎，小卤蛋太可怜了。嗯嗯，乖，长大